大家好，我现在是在火车上。今天有幸坐着绿皮火车经过了咱们浙江省的伦春。那么今天借此这个视频呢，带大家一起来看一看真实的浙江伦春到底是怎样子的。我现在经过的是浙江宁波的伦春。宁波它作为浙江省的第2大城市，应该这个伦春呢是非常的具有代表性的。可能大家没有来过浙江伦春的，应该都比较了解。浙江省呢，它是中国最会赚钱的省份之一，而且呢也是中国首个共同富裕示范区，也是中国经济发展差异化最小的省份。想必大家在网上也可以看到相关的资料，浙江的城市居民人均可支配收入连续20年位居全国第一。那么浙江伦春人均可支配收入那就更牛了，连续36年位居全国第一。全省11个地级市全部都是位居居民收入100强市，不得不说太牛了。咱们透过沿线窗外的景象咱们不可否认，浙江的伦春呢，基本上是家家户户都是2到3层的楼房，甚至还有小部分的都是这种别墅。但是说句真心话，和我想象中的呢还是有一点差距的。因为大家如果说你是看过江西的伦春还有就是湖北，包括湖南那边的伦春，就感觉他们那边的伦春呢，就这个外面的房子装修的会更加的华丽一些。但是浙江这边的伦春呢，就感觉比较的低调吧。在没有来过浙江伦春之前呢，我以为浙江伦春每家每户都是这种大别墅呢，但是事实并非如此。沿线可以看到很多的工厂，包括伦春的一些种植大棚的基地。所以说他们这边的伦春呢，就是个人感觉呢，搞钱的意识比较的强烈吧。难怪大家都说在浙江呢遍地都是老板，每9个浙江人中呢就有1个是老板。全省有700-800万做生意的人，密度之高位居全国第一。之后呢，更是诞生了全国很多个首富。你像中国10大首富呢，有6个就是来自浙江的。因为在其他省份的伦春呢，你是看不见太多的工厂的，但是在浙江伦春这边呢，就感觉非常的普通而且他们这边的房子比较有特点的一点呢，就是挨得特别的紧密。这个房子的特色呢，也是很多不一样的。有一些的楼房呢就比较的高，有一些呢就相当于这种4合院一样的。但是家家户户呢，都感觉有这个太阳能板小汽车、宽敞的水泥路。农田里面呢，也是看不见这种荒废的状态。很多的这种房子呢，还是保留着上个世纪那种建筑风格吧，这种粉墙黛瓦，有这种江南的意境吧。正是因为浙江的伦春呢，它保留了很多这种古老的房子就显得了外观上面并不是那么的统一。说白了就是不是那么的美观。因为你相反其他的伦春呢，基本上的房子很多都是统一的风格，建设的特别新。所以浙江这边的伦春呢，和想象中的还是区别很大的。而且我感觉他们这边的地势特别的平坦，基本上看不见那种特别高大的山峰。你像在湖南呀、湖北呀，包括江西那边的伦春就是动不动就是一座比较高大的山峰了。他们这边的伦春呢，也是以种植水稻为主的。说句真心话，你要说浙江伦春的风景呢有多么美丽吗？如果是光看宁波这个伦春的话，倒不见得。因为你看沿线都是这种比较老旧的房子，所以说呢，我感觉浙江人确实是比较的低调，与我想象中的差距还是挺大的。你甚至可以看见有很多伦春包括你开车进来它还是限高的，就包括很多道路都是比较的狭窄。所以说甚至你可以看到很多的道路你开车进来的话，只能同时容纳1辆车进出。房子也确实是建得比较的紧密。但不可否认，浙江的经济确实是比较的发达。
你甚至可以看见浙江很多农村啊，基本上都可以足不出户，在自己家的附近就可以就业了，这是很多农村呢比不了的，也是很多农村呢都看不到的这种景象。不知道大家看完浙江农村之后，内心有什么想说的？如果说的不对的地方呢，希望大家能够多多的包涵。